Hello，这里是原初创造者。本期给大家带来的是态度的新品 T01 Pro。态度家的产品也是有所耳闻，是世界冠军 SKY 李晓峰所代名的品牌。之前我也是有幸购入他家的 THS326，总体给我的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来看看这款给我们的感受是怎样的吧。首先看看开箱，箱子整体呈黑红色，非常的简约。打开之后就是耳机本体、2.4G 接收器、说明书、充电线和麦克风。此外，它还有一个3.5毫米的音频连接线。配置这些还是非常全面的。再来看到外观，它有两款配色，黑色和白色。我手里的这款是黑色，整体采用的是黑灰的配色，外壳印有态度家的 logo， 点亮之后的 RGB 灯光还是非常炫酷的。头梁跟耳罩采用的是亲肤舒适的记忆棉，回弹迅速，不夹头不压耳，可伸缩头梁的设计，广泛兼容不同头型，对眼镜玩家非常友好。不到200的价格，上头的配置可不少，单元上到了50毫米的复合振膜单元，更强劲、更深层的低频表现，更宽阔的声场以及更高的声音细节和解析力，可以让兄弟们好好的沉浸在游戏中去。7.1虚拟游戏音效可以让兄弟们在 FPS 游戏中精准的分辨敌人所在的方位和开枪的位置，这点还是很不错的。连接方面都是比较常规的4模配置，蓝牙加有线，还有2.4G，此外还可以插分成 Type C， 这点还是挺方便的。电脑、手机、平板即插即用。蓝牙是6.0连接，连接的距离还是非常远的，有20米左右。2.4G 连接下，延迟约为15毫秒，杜绝音画不同步，确保游戏零延迟，抢占先机。可插拔的麦克风带有卡扣，帮助出现没有插弦的问题。采用了 DSP 智能降噪算法，出色的语言聊天品质，可以有效的过滤杂音，确保每一句指令都能清晰的传达。续航方面也毫不含糊，搭载了1000毫安的超大电池，让我每天玩游戏大概3至5小时转，续航可以达到半个月久，并且还支持边充边用，也支持有线使用，这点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总的来说呢，这款耳机在200元内算得上是非常不错的头戴游戏耳机了，该有的配置都给上了，是非常值得推荐的。本期视频到这就基本结束了，这款产品的传送门也已经挂在评论区置顶，有需要的兄弟们点击即可直达。如果感觉视频帮到你，别忘记来一个一键三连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